花莲无障碍旅游首发团一行人站在太鲁阁国家公园山岳吊桥出入口拍照打卡，表情看得出相当兴奋。这次无障碍旅游首发团由花莲县府负责接待，与旅行业者合作，找来十多名身障朋友一同体验花莲观光旅游。我们希望透过今天这一个首发团呢，让全国所有的我们的银发族也好，我们的身心障碍的朋友也好，能够呢。勇于走出户外。为了让身障者出门移动更方便，台铁着手进行月台加高工程，减少高低落差。一般列车也设有四个无障碍座位，如果遇上轮椅族，数量较多，一节车厢最多可容纳十台轮椅。这次旅游首发团主要是示范性质，除了体验旅游，也将收集意见，后续持续改进。预计2022年3月完成无障碍旅游路线，让日后各族群到花莲都能畅行无阻。